我来撩你啊，我认认真真来撩你啊。撩我？不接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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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滚！
好，是找8509的客人吗？哦，对，他刚搬走了。搬走了？对，搬走了。搬去哪儿了？那我们就不知道我也没说让你负责吧，居然吓得搬家了。你确定你要走渣男人设吗？歪了歪了歪了。喂，左边高，左边高了，左边高了。不是说已经查了他的自身情况了？线下的渠道商你也查清楚了，他什么样的情况你都已经了解清楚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在外面可别跟别人说是跟我学的啊。左边高了，左边高了，右边又高了，你看看，你看，我胳膊都酸了。左边，左边，你要不打？我没跟你说，当务之急找到这个人。你说，你要是不打这个电话，早听我指挥，你早就好了。左边又高了，左边高了，左边高了，右边右边抬起点，右边低，右边低了。哎哎哎，别动别动别动，正好正好。渣男是不会对你负责的。但是你要对我负责。你要我对你怎么负啊？谢谢。怎么没去你新家呀？啊？等我先收拾好呗。嗯。嘿，有礼物哎。明天达官论必须带着。
我带这个。我带这个。必须带啊。你就不怕被别人看出来？无心的人根本看不到，有心的人看到了也不会问。就是你要对我负责任的意思呗，对吧？什么时候变得油腔滑调了？你也变了。我变什么了？柔软了，像个小女孩了。怎么了？咋？啊？你说你们男人怎么都这个毛病啊？都希望自己的女人变得幼稚、单纯、听话，然后把自己演成个爸。哎，书上说，不是女孩都想成为这样吗？这种鸡汤书你都看了？哎，我跟你说个八卦。啊？听说你窜货。什么表情？我当笑话听的。不会是真的吧？别吓我啊！你听谁说的？真的。你听谁说的？